平凡的世界，作者路遥，第63集。香艳强扭的瓜不甜。李向前结婚以后才真正体验到了以上这句俗话的滋味。自从婚礼仪式一结束，李向前的不幸就开始了。结婚虽然已经几个月，但他还是等于一个光棍。实际上，这样一种夫妻生活还不如他打光棍。光棍没有女人的温暖，但也不要受女人的折磨。从洞房花烛之夜起到现在，李向前用尽了甜言蜜语，甚至下跪祈求央告，润叶死活不和他同床。每天晚上，润叶不脱衣服，在墙角的一张小床上独自睡觉，而把向前一个人丢在那张漂亮的双人床上。两个人就像陌生的路人，住在同一个旅馆里。李向前夜夜倒在床上流泪叹息，他真想大声狂叫，又想用拳头把所有的东西砸个稀巴烂。刚结婚的时候，向前以为这是润叶怕羞，大概所有刚结婚的姑娘都是这样。于是向前就原谅了润叶的反抗，并且还在内心责备自己操之过急。因此，向前晚上强迫自己安分守己地睡在大床上。他想，也许过一段时间，他就会得到妻子的温存。他耐下心，等待着这一天的到来。虽然父母亲都是领导干部，但李向前没有一点儿从政的素质，他喜欢自由自在地干一种体力活。他在小时候就迷上了开汽车，觉得这工作可以走南闯北，也没人成天跟在身边指手画脚，他想走就走，想停就停，两只手把着方向盘，可以随心所欲把一个庞然大物摆弄得像一只绵羊一般乖顺。司机工作虽然餐风饮露很辛苦，但人心情畅快呀。高中毕业后，向前父亲想让他在县革委会机关当干部，但他坚决不干，而给县供销社的一位老司机当了助手。在这方面，向前表现得心灵手巧，又能吃下苦，因此不到一年功夫就考取了驾驶执照，独立开车了。就像实现了一个美梦一般，李向前完全沉醉在了自己的职业中。对待汽车，他一点也不马虎，哪怕为了洗干净一个螺丝帽，他可以把饭丢下不吃。汽车在他的眼里是有生命的，就像爱马的人看见自己的坐骑一样。他每次向自己的汽车走去的时候，心里就有一种抑制不住的激动和亢奋，甚至要温柔地把这个钢铁家伙抚摸一下。当然，在其他方面，李向前也是一个平平凡凡的普通人。他不爱看书，也不关心多少正经八百的社会大事，他喜欢听逸闻趣事，和同行东拉西扯的谝一些不上串的话。有时候看起来见识很广，但实际上说的都是些没名堂的事。除过汽车行道，对吃穿用的东西，李向前也很在行，炒一手好菜，知道什么衣服正流行，并且极其关注新出现的日用产品。有些玩意儿他已经用了多时，可原西县的人还没听说过，比如电动刮胡子刀等等。但这个身体略嫌发胖的青年，心肠倒并不坏。他不像他这个行道的有些青年，动不动打架生事，或者时不时在公路上演出一些恶作剧来。李向前本质上是个本分人，他只是在吃穿住和开汽车这几个范围内兢兢业业而又兢兢明明地奔波操劳，其他范围的事他没什么兴趣。但是这一切方面所用的心思加起来再乘以二，
也抵不上他对田润叶所用的心思。这没有办法，一个男人一旦迷上了一个女人，就觉得这女人是他的生命，他的太阳。除过这个女人，世界上所有的女人都黯淡失色了。为了得到这女人的爱，他可以付出令人难以想象的牺牲，甚至得到的不是爱，而是鄙视和侮辱，心里也很难为此而悔恨自己。正如两句信天游唱的，我爱我的干妹妹，狼吃了我也不后悔。经过漫长时间的不屈不挠的追求，李向前终于如愿以偿地和润叶结了婚，就像当年他终于开上了汽车一样。他觉得这又是把一个美梦变成了现实。李向前是多么爱润叶呀，润叶身上的一切在向前看来都是完美无缺的，简直可以说是个天仙。但这位天仙虽然已经和他同宿一房，但好像仍然还在天上，现实又无情地变成了一个美梦。向前不能把自己所爱的人搂进自己的怀抱。当向前耐下心安分守己地睡在床上好多天以后，他的妻子还没有克服羞怯，仍然独个睡在墙角的小床上不理他。李向前苦恼得实在没办法了，他突然想，干脆让我离家一段时间，让润叶一个人待着，在他这段独处的时间里，也许就会开始想念自己，盼自己回来。当他再返回家的时候，不要他去找润叶，润叶自己说不定就会迫不及待地扑入自己的怀抱。这个带有浪漫色彩的想法使李向前很兴奋，就像要实行一个精心的计划一样，他打点了一点行装，找了个借口，就一个人去了北京。他父母直到现在也并不太清楚自己儿子的不幸，只是觉得儿子新婚不久，就一个人去外地出差，多少有些不合情理。他们曾劝说李向前把润叶也一块带上去玩，但向前说他妻子身体不舒服，就不一块去了。李向前到了北京以后，找了个旅馆住下，他也没开车，又没什么具体事，几乎完全是要白白地熬过一段时光。他就像自己给自己判了个有期徒刑，在这里屈指计算着刑满释放的那一天到来。日子过得多么平静，什么事情都没有，可他的心如火焚，如油煎，真的就像一个囚犯坐牢一般难熬。白天他拿着一张月票，从一辆公共汽车上跳下来，又上了另一辆公共汽车，首都所有的名胜古迹都去了两次以上。那一晚上他躺在旅馆的床上，像通常一样翻过身掉过身，睡不着。他又回到了自己的家，现在他似乎看见润叶已经拆掉了墙角的那张小床，把自己的被褥抱到了双人床上，和他的被褥落在一起，两只枕头也亲密地紧挨在一起了。润叶腰里竖起了一件叫人心疼的小小的印花布围裙，正在拿着一把笤帚把双人床单扫得干干净净。炉子的火正旺，房间里暖烘烘的，炉上的铁壶冒着水蒸气，发出轻微的嘶嘶声。润叶现在坐在炉边的小凳上，正给向前洗衣服，两只小巧的手在肥皂水里浸得通红。润叶突然停止了揉搓衣服，坐在小凳上发起了呆。润叶一定是想起了他。是的，你看他都不洗衣服了，站起来冲掉了手上的肥皂沫，慢慢地踱到那个小窗前面来。对，小窗正是朝北开的。啊，
他是在向遥远的北方眺望呢。看，他的嘴唇在微微的翕动，那一定是在喃喃地念叨着向前的名字，呼唤他赶快回到自己身边来。李向前热泪盈眶地沉浸在自己的幻觉中。不，他不认为这是幻觉，这一切都是真的。他于是在第二天怀着无比激动的心情，在西单，在东单，在前门大街，在王府井跑来跑去，买了一整天东西。他主要是给润叶买衣服，向前把身上带的钱除留够路费以外全部都买了东西，装满了一个大箱和一个小箱。大箱里全是给润叶买的衣服和日用品，小箱里是给他家和润叶家的老人买的礼物。向前提着这两箱东西，就像多年在外的游子要回到亲人的身边，坐完火车又坐汽车，恨不能长上翅膀飞回到原西县城。眼泪在眼眶里旋转着，幸福的情感如同电流一般不时在全身通过，使向前忍不住想咧开嘴哭上几声。向前在省城下了火车后，就给润叶拍发了一封电报：我于某月某日坐汽车到，请接钱。本来到原西车站后离家也就不太远了，向前自己可以提着箱子回家，但他觉得还是应该给润叶打个电报，否则他说不定要埋怨自己不让他到车站来接他。当汽车快要到原西城的时候，李向前脸烫得像炭火一般，并且能听见自己咚咚的心跳声。农场、机械厂、银行、副食公司、林业站、自行车修理部，前面就是汽车站。他早已把头从车窗里探出来，在车站门口的人群中寻找那张亲爱的脸，到现在还没发现。直到下了汽车后，李向前还没见润叶的面。他想，大概润叶以为汽车不会这么早到，过一会儿才来。他于是就把两只皮箱放在地上，等待自己的妻子。本来他可以提起箱子很快就走到家，但他固执地认为润叶要来接他，他不能让自己的妻子失望。但是过了好大一会儿功夫，车站上的旅客和接人的亲友都走光了，还不见润叶来。现在在候车室外面的土场子上，只剩下向前一个人孤零零地站着，陪伴他的还是那两只皮箱。向前又想，可能润叶没接到电报，他现在多么希望是邮电局出了差错。因为润叶没有来车站，向前只好自己提着两只皮箱向家里走去。他结婚后住在运输公司的家属院。一路走着的时候，向前尽管已经受了点打击，但并不沮丧，他反而又责备起了自己。是的，这么几步路他不该打电报让润叶来接他，说不定润叶有事忙着，或者正在家里给他准备洗脸的热水和饭菜。向前终于走到了自家的门前，心狂跳着把两只皮箱放在脚下，然后举起微微抖着的右手敲了一下门。没有动静。向前想，润叶大概是和他开玩笑嘞，等他自己进了门，润叶说不定就会从大立柜或门背后突然出现在他面前，用胳膊勾住他的脖子，在他的脸上吻一下。向前从身上摸出钥匙，打开了门。他呆呆地正在了门口，头上顿时像被人狠狠打了一棍。他看见家里空无一人，一切都还是原来的样子。他的床上仍然是一个枕头，一床被子，
墙角的那张床也是老样子，家里冷冷清清，炉子里没一点火星。他拖着两条沉重的腿走进了房子，把两只皮箱扔在了脚地上，他自己也一扑他坐在两只皮箱中间，抱住头痛哭起来。命运啊，竟如此残酷无情。长篇小说《平凡的世界》，作者路遥，演播杨晨、张震，感谢您的收听。